不要，好去耍吧。刮风下雨的上哪去耍？我看不下了嘛。你这么点点不能遭风刮破了。我今天问问你，选和俩去啊？我和你俩吧，咱俩去望屋顶楼不楼了？一鸡不也没样子？我哪没样子？你不看我这把窗关啊？把什么窗关啊？这事还不懂啊？哎，这一问雨来应上了。雨干什么？你不去把炕买买吗？刮着大风，人一堆在家趴着，人都吼，咱边多影响对。哪呗？雨这么下影响嘛？什么事儿干不行啊？非得继续干？把你们下一班属雨了，咱再去望望用不用拾掇整理了？你去去吧，俺再把窗关。窗关上，这两天再把也行啊，都去吧。我就不敢在家歇了。哎呀，没事，我和你俩干。我不用你，越干越来。这是我规矩的，我跟你俩。好了，收好了就走走。老爷，你不买炕吗？你那么扯啦？不说，我把海看看。你不和我俩干活吗？这我是不和你俩干哈？哎呦，大上班了，我要干。那给你一些。我不用你再给我一些，起来我自己倒上行。行，别乱床上。来，我再去特写哈。来，我一下给你动上。倒立马行。哎，听我问你的。还要晚，我们这瞅瞅人家。我给你呀。行了，开就整。哎，行，我操一，呀呀，学对来了。行了，给圈里去开了。嘿，行，家吃饭了啊！对，那老姨干完了，家吃饭了，不许吃了。哎呀，这大伯伯都是六吃哈，吃不干活了。还干什么活啊？发贴了？发贴了，明天还得干嘛？你什么时候干的？你是跟多大有关系啊？俺就是迷糊两下的。你拉倒吧，我一会干活你搁我边站哈。哼，我就不。